作者白日放歌，演播穆思维、墨玉千金。第2949集。小帆呐，那咱们出发吧。欧阳一边说一边便往停车场的方向走，那意思是要去取车了。车咱们不能取，车牌是平山的，唐庄老头但凡能认识一些人，便可以把我们车的活动轨迹查清楚。一个常年在平山跑的车，车主又怎么可能会是天宗的人？咱们直接去机场，去东北边境龙江省兴安岭地区。天宗总部正是坐落于东北边境的大山深处，平常人很难是走到那个地方，但是对于体力、敏捷程度、力量远远超于常人的修炼者来说，也并非难事。这也是张凡第一次去天宗这个无数修炼者向往的地方。当然了，张凡并不在这无数的修炼者当中，此行正好可以趁机了解一下天宗。欧阳伸手打了个出租车子直奔机场。之后的半个小时里，张凡时不时地朝后面看一眼。后面那辆车牌尾号是828的出租车，自从咱们从景区出来就一直跟着咱们。张凡在欧阳的耳边小声地说道。你的意思是说那车里面坐的是唐庄老头安排的人？应该是。张凡微微点头。大约半个多小时，张凡和欧阳便到了机场。下车的时候，张凡特地留意了一下车牌尾号为828车上下的客人，那是一个30多岁戴着墨镜的年轻人。墨镜年轻人并没有直接从检票口进入，而是四下打量，很快便有一个50多岁的背头中年男子和他碰头了。张凡朝欧阳使了个眼色，二人一起便进入候机大厅。不一会儿，那背头中年男子便出现在张凡和欧阳的身后不远处。不得不说，唐庄老头安排的颇为缜密，如果不是张凡提前便猜到唐庄老头会暗中派人跟踪，他很难能注意到这两个人。张凡和欧阳刚到候机室不久，那背头男子又跟了过来，并且时不时的会瞟一眼张凡这边。张凡和欧阳互相对视一眼，笑了笑。张凡说道，等咱们到了之后，估计得过那么一两天的野外生活，你要做好准备啊。哎，那有啥，正好啊，尝尝野味儿。欧阳老头嘿嘿一笑。小凡啊，自从我得了这活麒麟传承之后，我对于肉食是情有独钟啊，而且有时候看到生肉，我还想上去咬它一口。就像刚才啊，我想到野味儿，这哈喇子呀就在我的嘴巴里面打转呢。张凡闻言不由呵呵一笑。张凡和欧阳都没有从那个50多岁的男子身上感应到丝毫的特殊气息，二人也不知道对方到底是不是玄门中人。张凡决定一会儿查探一下。大约过了22分钟之后，登机广播响起。即使张凡距离登机口很近，但并没有立刻进去，而是在一旁玩着手机，直到那个中年男人从张凡身旁经过，张凡方才起身，慵懒地伸了个懒腰，跟着中年男人一起排在了长长的队伍后面。排队的时候，前后左右难免都会有接触，张凡也趁这个机会接触到了背头中年男子的后背。那这样一来，张凡彻底便把背头男子的情况探查清楚了，这只是一个普通人，并非是修炼者。上了飞机，吃完喝完空乘人员端上的饮料和食物，张凡两人便睡着了，背头男子则坐在距离两人不远的位置上。等张凡两个人醒来，飞机已经落地，机舱里面的众人纷纷地往外面走。张凡回头扫了一眼，那背头男子还在紧紧盯着他们。感应到张凡的目光，那人急忙把头低下，佯装在收拾包里面的东西。下了飞机，中年男子跟张凡和欧阳他们上了摆渡车。下了摆渡车后，背头男子便超过张凡和欧阳，不过会时不时地回头瞟一眼。刚到了接机大厅，便看到一个20多岁、身材微胖的寸头男子跟中年男人打招呼。背头中年男人十分兴奋地跑过去，二人在那热火朝天地聊起来。在聊天的过程里，背头中年男人回过头来看过一次。哎呀，这是又换了人呐。欧阳看着远处的两个人说道。
这老家伙弄得还真是细致，无缝衔接。张凡也朝那边飘了一眼，对欧阳说，一会儿我找个机会探查一下那寸头男人是不是修炼者。很快张凡和欧阳便到了背头男子和寸头男子身旁，张凡故意挡住了迎面过来的一个人的去路，那客人侧身之时，张凡手中拿的书包被挂掉，正好落在寸头男子的脚边。被张凡挡住的人跟张凡连连致歉，结果把张凡的书包给挂掉了。张凡也连说了几声没事。他低头捡书包的时候，故意碰了一下寸头男子的腿，经过探查发现，寸头男子也并非是修炼者。唐庄老头没派出修炼者来跟踪他们，其实也是怕张凡发现端倪。张凡的手段和心智他是见过的，那可以称得上是精明了。出了机场以后，张凡挥手打了个出租，直接便去了西安岭森林方向。寸头男子也打了个车子，看似无意地跟在张凡的车子后面。随着与兴安岭车辆拉近，周围的车辆也是越来越少。据张凡的车，距离兴安岭森林入口还有十多公里的时候，寸头男子乘坐的出租车停了下来。看到这样的情况，欧阳有些疑惑，在张凡耳边小声说，诶，他怎么不跟了？现在周边的车流量还算可以，不算太少，不过再走一段就没什么车了。在那样的情况下，他如果还跟着，很容易暴露，所以才会提前下车。张凡小声地向欧阳解释。不过通往兴安岭森林的入口就这一条路，咱们打的车辆送完咱们会原路返回。这村头应该会在这里等着这辆车子，跟司机打听咱们的情况。呵，这倒是有可能啊。欧阳赞同点头。司机不过是一个普通人，张凡和欧阳刚才对话声音很小，这个司机是根本听不到的。喜欢的话，请记得点赞留言。